袁氏县恒益源针织品有限公司成立于2008年，坐落在袁氏县淮南工业园区，占地约20000平方米，是一家生产清洁及家纺类纺织品的批发及零售的现代化工厂。公司经过数年的整合磨砺，已发展为从纱线、纺织、裁剪到包装及一体的生产模式，为周边创造了100余名就业机会。工厂分为整形车间、纺织车间、裁剪车间、缝纫车间、包装车间以及2个大型原料及成品仓库，并配备完善的消防安全系统，使得员工们有一个安全放心的工作环境。公司秉承创建完善质量、供应全面服务的进展理念，为恒益源的可持续进展供应强劲动力。在质量管理方面定制了全面的质量管理制度，与每一家供应商签订平安协议，从最根本保证了我们客户的利益，供应给我们客户的是环保、达标、质量合格的产品。在不断进展的同时，坚持着以质量为第一位的公司进展理念，在茫茫的商海中独树一帜，立志进展成为品牌度与信誉度双赢的企业。